あーよかった。おい、ブロミンちゃん、まあまじめよね、めよね。そうや、是不是辛苦打造了？你也知道了。师母平常有什么喜欢去的地方吗？没有。现在看来，我还真是不太了解你师娘。你别着急，她有没有特别想见的人啊？我外公就让我在中心旁边一个老北京炸酱面馆，让我请他吃你们炸酱面。就是你们炸酱面，是我外公给我享的最大的福。炸酱面，宋阳，我马上去中戏附近。我知道了。师傅，您等我一下。老爷，外公，你小心一点，脚底下啊，小心一点，别烦我。思念终究不堪负荷，藏在回忆。冷了吧？啊，没事没事。好吗？哎，嘿，没事没事没事。是你吗？啊，是是是是是，没事没事没事。啊，原来是姐了。几天了，我也快了，我就过不起我姥爷这坎。哎呦，是我的错，对不起，我喝多了。没关系，没关系。对不起，可妈。再喝，再喝。哎呦，我以为能给你添麻烦。没有，没有，没有。对不起。